不多的烟，又过了差不多的一天时间，差不多的钱，我花了差不多的钱，成为差不多的钱，要做人差不多的，活在差不多的边缘，又是差不多的一年，一个差不多的台北市，有不完的码子，差不多又弄了几次，用的差不多的知识，看的差不多的电视，吃的差不多的公司，差不多的吃，又发的差不多的事，差不多的夜生活，又喝着差不多的酒，听着差不多的音乐，喝醉差不多的酒，有着差不多的绝望，做着差不多的梦，穿着差不多的衣服，找着差不多的痛，差不多的光，我说着差不多抱怨的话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根本过了差不多的家，差不多的虾，自以为嘛都差不多嘛，继续吧，继续下着墨香，我是差不多先生，我的差不了是天生，代表我很天真，代表我是罪人，这差不了的人生，这个问题天生，差不了是前身，我的差不了是天生，代表我很天真，也代表我是个这个差不了的人生，总在见缝插针。哟，我今天不是主角，我今天带来几个老弟老妹见见世面，他们是现在音乐组里人也很强，他们是梦想一家，他们的第一次代表。想家，展开你翅膀，我们准备飞翔。噪音，噪音，最大，最大。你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你的热情如火，吹不给我够。你心情如果被点燃要发抖，大声一响，沉醉才用最佳重现。狂风会放，刹那时间是你脸。比赛早就开始，数着牌子早就 on the road。有实力就不怕拿不到球，有饭一起吃，耶！打个立正不是 bounce， 每场都是 highlight， 虽然现在我还菜。我们家门长得比台北市房价还快，我们唱的歌词好像都比谁还坏，直接一起转，用鼓一起瓜分，获得最后的胜利，对手被打趴。胜负早就开始，谁没跟上，还在数着你的牌子。Two, three, go, let the beat go strong。这是我唯一的台词，别挡了我镜头，最关键的一球，拿下这一局后，我将心满点了 bingo。要一分、两分、三分，不留下胆和色，这是一场没人留下的战争。Sexy, I'm sexy, I'm sexy。瞬间，一分一秒都为我撑起，一场超能力。你们真的把这个老先生给抄到会了，老先生你还好吗？差不了先生了，我也差不了先生。但这段差不了先生，他的存在的意义哦，我觉得在里面特别好。好在哪里？
好在容易剪接，哎，整段整段，他耐怕哈，等一下可以单独录个两三次，辛苦啦，可以啦，可以。那第一次一点零 DJ 一点零，哎，回响不错，哎，不错，蓝心蕾，哎，你那个那个收视率都是最高的，对呀，飙啊，爆掉，飙高，飙，而且都给你配最漂亮的，对。后来二点零摇高，哦，对的，也是飙啊，飙啊，飙高啊。YouTube 25名啊，对呀，25名，好猛啊，对不对？对呀，这次我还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你跟他互动都很好，就前面你 solo 那种，有点坑坑巴巴，我们可以从头再来。但真的让我们先离开，好不好？等一下录，不录有这么糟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真的很好，有你就开心。他旁边这两没有，平常看起来颓颓的，有没有？哎，一开始唱起歌来 ，rap 起来不得了，表演起来不一样，两。很有态度啊，还有这个妹妹也很厉害哦，非常精彩的一段表演，好吧？来，我们给一点时间你补一补吧。好，再次谢谢他们精彩的表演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支持支持，发行新单曲了，恭喜啦，终于又出了啦，对不对？哈，对，一路辛苦走来，都对自己写自己唱，成绩它就是一点一点去累积。像宪哥以前。人家不帮我发唱片，然后我开始跑校园，哎，跑校园一场3000块，然后就跑到新竹到哪里，几千块就凑成一张唱片的钱，才是自作自己，然后我还没有钱买歌，自己写歌，那一张唱片叫做《真心换绝情》。哇，虾米大卖大卖得奖的，对，人有那个孝心的，因为我主要是要唱给我爸爸听的。哎呦，这个我爸爸这个前奏一出，他去唱卡拉 OK， 他想唱这个歌，我写了这个歌，然后做了这唱片。哎呦呀，原来有这个感动的故事。好了，不要唱。嗯，万雄星光。哎，不说不要吗？谁要我替你抓？口是心非。万雄星的爱情。后来才有机会签到 BMG 唱片公司，然后才发行了那一张《我会想你》。哇，对，那个时候就已经赚很多了啊。哎哎，忍忍忍忍忍住忍住，不要被控制，不要被控制啊！唱唱，你要有自己的想法跟人生，不要被控制。算算，我只是讲一个历史，永远告诉自己，有梦你会红。要唱的那么多，有逼你吗？人家有逼吗？我们不要，我们不要怕人家笑我们是笨小孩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大家。